有些老师他提出来不是议会，是你们文资委员会自己决定。好，那我要跟老师说的，其实这些我们现在都在做啊，现在不是在做要不要动的事情吗？对，因为他也没有规定是要送到地方的民意机关来决定啊。文资法新法我刚刚也翻，他也没有讲啊。所以这个东西我们现在在做的，甚至我们去年已经送文资局啦。所以如果我一直讲说，其实要更清楚的，干脆就规定都不要动。好，那老师这样讲，但我也同意啦。那如果老师觉得今天也不算，那就做成决议说送民意代表嘛，那不更复杂？我想就是说大家这样的一个回应，我们只是说一个程序上的一个探讨嘛，哦，那就是说如果今天可以规范它是能以或者不能以，尤其是不能以，那就没有选择，就是说它就是依法在审议了。我想这可能也是一个现在的一个状况，我们请薛委员。好，没有，我只是补充这个法规哈，法规原来是定在第32条，他讲古迹除因国防安全或国家重大建设，经提出计划送中央机关审议，并由中央主管机关核定者，不得迁移或拆除。这是在送院版行政院版送到立法院的这个条文修正的方式。那现在这个立法院已经一读通过的啊，已经通过的案子，它这个案子还是原始，维持原始的，只是说它古迹不得迁移或拆除，但因国防安全、重大安全、公共安全或国家重大建设，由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提出保护计划，经中央主管机关召开审议会议并核定者，不再实现。所以它这个36条呢，它还是只讲古迹，但是我们相对的其他的列入35条，本来也是只是古迹所在地都市计划临定应征求主管机关意见，但是立法院版已经把它改成古迹、历史建筑、纪念物及聚落等等等等啊，也就是说现在的这个新版的，本来我们旧版就是古迹跟历建，但现在新版呢，除了古迹、历建，又增加一个历史建筑，还增加一个就是史迹。所以他如果谈到可以怎么怎么呢，管理怎么怎么，他这四个都是他，但是唯独这个36条，他还是只有古迹，还是只有古迹。我只是从说明一下。好，非常谢谢徐委员。我想来请那个，的确这个要有共识是蛮难的。那我想从另一个观点来讨论一下，我个人专业当然不是交通，也不是工程，也不是结构，可是我长期跟他们一起工作，原因就是要成就我们的专业啊，都市设计以人为本的社会。那个我们来谈一下建筑结构好了。当然在台湾包括古迹迁移的例子也是有啊，那包括高雄车站那个案子我们之前也 involved，他就是迁开来再回去。不过我现在要讲的就是回应一下詹老师的讲法，我们这样一个脆弱的建筑，不管是四线道、三线道或两电道，在那边现在已经是破败到不成，这个叫是古迹的维护或者可以再利用吗？对，我觉得这完全是一个理论的想法，不面对现实。那我自己个人比较倾向就是说，不管怎么样，这个现有建筑一定要恢复可观可用的状况。那第二个，其实现在的公共建筑包括历史建筑很少有做防震垫，它其实不仅是平常的状况，甚至在这个有重大灾害的时候，它可以进一步维持这个建筑的安全。我们都知道这个日本时代留下的房子其实就是加强砖造嘛，它其实是不堪一击的，对不对？那所以如果站在这个结构安全跟可以再看再用的状况下，我们有一些做法是可以它是更牢固。那包括
包括未来假如有一天这个车道减少的话再移回去，我觉得那当然就是更好的。以上。好，谢谢这个蔡委员的这么久，我赞成刚刚这个委员的发表意见。我是公务局的，你想这一片墙现在要修也不可能，要怎么修，屋顶也没有，所以你去修它就垮掉了。所以说如果说要修也是要把它拆掉啊，重新组合。当然拆的方法是可以尽量说窗户归窗户，然后一片墙归一片墙，但是如果重新组合完了以后我们要移回原位，它才有可能，就说我们把这个结构补强到可以移动的程度啊，这是第一个。就是说你到当场要修还是要把它拆掉重建啊，有谁到目前为止有谁说有办法，建筑师在场说有办法把现在这种状态的建筑物就给它修，不可能啊。啊，你其他动它就垮掉了。所以我们是我上次也讲过说，高雄火车站当时也是古迹，是我在当新工处总工程师把它移了，然后我们以后把它移回去。那我们如果这个古迹可以到就是说把它拆除重建的比较牢靠，然后把尽量给它恢复成原有的样子啊，考证，然后一段时间以后，就是说刚刚各委员所讲的，有时间再移回去的才有可能的啊。我是补充刚刚委员的意见，谢谢。我想那个怎么修这是文化局的事情了哈，一定要保证可用可什么，甚至如果要移回去都要保证这个事情哈。这个，那至于那个就刚刚讲的，就是我想问的啦，就是今天我不晓得可不可以确定这个十年这个事情，啊，这个是有可以忍受的时间的哈，我觉得啦哈，这个如果可以忍受，可以解决交通的问题，那就等嘛，请台北市政府等十年。如果真的是不能等，那我不晓得那个移回去那个是不是空话啊，这个还是2050年才能够，那就是35年啊，这个因为现在给我的2050的那张图片是8线道，为什么不是6线道，我不晓得这个当然可能要再厘清一下下，就是说未来的减量这个可能性，因为这个按照那个上次公听会的时候，那个是减量是大家的共识啊，那包括那些所有的督驾委员，包括交通的管理的这些有经验的人士大概都提了各种方式，那当然我现在当然没有，但刚刚交通局是说十年内不敢保证啊，这个我不晓得有没有需要努力了，就是该移的这些事情什么，我想大概就要去想这个，也许就下个就请交通委员会或怎么样去讨论这个事情啊，那就确定吧。还是再请这个交通局十年之内能够，不是啊，我这样讲啊，我认为是不可能的，答案是这样，为什么？因为你现在从道路系统上来看，新北市也要配合嘛，它的快速道路都接到这个地方来，那我也不能交，抱歉我差点，包括交你透过交通管理、交通政策处理这个事情，不是用现况，我承认它是8线，一定要8线道解决，我都承认，我们现在在讲我哈。系统是这样，第二个部分是说民众要有共识，大家都讲说，哦，TOD 啦，大众运输，其实我刚刚报告过了，捷运已经通了，可是我们去监测捷运的量，其实三个桥梁的交通量没有减少，现在拆桥以后已经恢复到拆桥前的交通量，就没有减少，那我们也不能讲说，这前阵他说新北市，我们如果叫他要减量，他说那你捷运都做到台北市场都不用钱，这个东西牵制太大了。接着呢，这个地方是以前大家我们年轻的时候都到台北火车站来，那台北火车站到现在，机场捷运线也做到这个地方，那现在交通局要做的是什么？把转运站移到比方说东区、北区、南区，那跟各位报告要移转运站，我们现在移到东区，东区反对；移到北区，北区反对。所以说，我不敢保证的原因是这样。那事实，市政府有没有计划？有，北区也有转运站啊，东区也有啊，南区也有啊。可是现在都计划要变更的时候，大家就要办说明会怎么样？所以说我意思说，在十年里面，我个人认为啊，很悲观，就认为是不可能达到这个不可能达到。好，谢谢蓝青委员。我首先表达哈，我也提供几点浅见哈，表达就是我的建议，就是说，这个我们规划的过程啊，以
规划的理论来说，它有三种过程，一种是社会的过程，就是 social process， 就是刚刚我们所说的跟社会人士的过程，一个是行政的过程，就是像我们市政府或局处里面的一个沟通，一个协调，另外一个其他的专业啊，就是专业的这个过程，大概很多都是希望这样才建立我们所谓的现在的这个理性。大概从1960年代啊，大概世界的一个共识，一个共同的价值。那刚刚刘委员讲说德国的这个案例啊，其实就我所知道了，德国它是属于大陆法治啊，大陆法系啊，因为在世界上大陆法系它有法系。那在1980年代，在世界有个共同的运动，就是法治的改革运动，跟政府的改革，就是那个时代啊是这样。那么有一点非常倾向，就是地方的授权。就是让地方有更大的权力去处理他地方的事务。好，我现在就把这个。那刚刚这个两个方案的当中呢，我还是虽然都不是最理想，因为我想这个民间团体他也觉得他的11B 也不是最理想，他也是想要讨论。第二案也不是最理想。但是相对而言，我是比较建议说这个第二案。为什么呢？我举几个理由了啊，我的看法了啊。因为你如果把这个北城门，大家都已经共同承认北城门对台北市就是一个恒星了，定点啊，定点，其他都可改变，这个就是一个坐标，因为它有历史上的建成的一个开始。你一个主要的干道把它隔离，它就跟这个北城跟这个城区里面就分隔了，就等于说斩头了，就它的可及性减少。在心理上呢，我举一个例子了，过去西门町呢，它是西门非常重要，但铁路之后啊，就是心理上的阻隔感之后就分成社会的隔离，所以西门町过去的帮派啊，铁路的那一边，西边跟东都是两派，因为它是铁路的阻隔，影响到社会心理的一个阻隔，这个很重要的一个河流，一个主要的干扰。那现在呢，虽然说不理想，但是次要的道路啊，因为博爱路它毕竟还是北门街，在历史上它就属于北门街，就是连接北门的啊，这个还可行。那么过去清朝的时候建那个台北府城的时候，重庆南路一段，它是跟子午线是相合的，就是跟这个北极星啊去结合的。那么西侧的这个门跟东侧的那个门呢交汇，就是七星山，啊，就是七星山。这个我上次已经都讲过了，啊，它有隐含它的一个 metaphor， 啊，就城市我们。要解读它的潜在的语言，我们要从这个方面去了解，不是从表面啊。那么，所以我是讲第二案呢，比较没有这个所谓一个阻隔感，或者这样比较理想。那至于三井呢，它本来就是跟台北车站关联，功能比较关联。台北车站，它总共有4次的车站搬家，第一次是刘铭传的时候，他不是在这个地方，他是在大道城。日据时代后才把他第二次搬到这个跟这个管前街对面的那个车站，这是第二次。第三次又改建，在1905年那个台北市市区改正。还有最初的那个都市计划，台北市的人口，它日本的那个时候有10几万，一起10几万，现在200多万，已经20倍了。它为什么车站要拆掉要重建？因为因应都市发展的需要。那么这个广场，它
叫做台北站啊车站广场，不是停车场，它本来就叫做停车场。本来在铁路局呢，在这个20世纪初啊成立，在1890开始全线通车，因为起先在日治时候呢还没有通车，那个时候就是刘铭传那个时候建的时候，后来他有后续的那个行武又把它续建，直到这个新竹，他本来想到续建到新竹一下，但是因为有几个原因啊，我猜想，一个是那个时候是台北府城的范围里面，到新竹，我们这个台北市开始有行政辖区的时候，是在雍正元年，雍正元年它叫淡水厅，啊淡水厅，那么是从那里就辖区已经是到这个新竹，好、啊，它是有它这个历史，所以它跟这个新竹这边比较有关系的，所以台北府那个时候是管辖到有两个县嘛，一个是新竹，光绪元年之前呢，台湾只有一个台湾县的设置，就在就只有一个府一个县都是在台南，那光绪以后才开始有这个台北府，所以因为有台北府才是台北府城。那我再讲一个，就是三井这个仓库啊，跟他的株式公司啊大概非常有关，它是储存的，但是以台北市的这个产业发展来说，在清朝的时候它是杭椒啊，杭椒吧，哈，椒是什么，就是这个交易啊，外贸等等，但是在那个鸦片战争之后，跟英法联军之后，因为有台湾有四个港口，开放这个四个港口，所以开始有外商进来，因为外商出来，所以才有英商，那个时候英商有好几个，在日治时候他为了要独占，然后才有这个积极培养日本，所以才有这个三井，所以严格说起来，那个台北车站原来它的这个停车场的面积有多少呢，根据文献它有7万坪，它在7万坪，可是当时候的定位呢，它是等于说是还是重要呢，是外销啊，还是以海运，就是以基隆港，它对着基隆港的一个腹地啊，基隆港的腹地，所以应该是这样子看的，所以这个停车场后来一直在后藤新平的时候才设置这个广场，容许私人这个盖仓库，仓储的这个手指就是等于说开发许可，以我们现在来说是不是就开发许可，所以严格说起来三井它是跟车站功能比较这关联密切比较关，所以在区位上呢，只要是车站，他因为那时候很多运送就到基隆港出口，因为那时候有大阪轮啊，都是从基隆，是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好像他跟北城门呢这个关系呢比较没有那么关联，所以我是建议呢，就是说，刚刚那个文化局代表郭委员也讲过，其实我们为了搬迁，他的目的呢就是为了要更活有效的活化利用，它在路边呢的确是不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虽然刚刚重点是讨论在这个路幅路宽的问题，6线道8线道，我们就知道日治时候它的车站到那个博物馆，这是它的很重要的一个景观主轴，它的理想就在明治维新的时候，明治15年啊，开始他就要想广造，本来东京是很糟的，啊，我想这个林局长林维洲他也很有研究了，啊，他就仿造华国，啊，所以他这条路是要仿造那个香榭里士大道，
要说，所以那个时候就是文艺复兴的这个建筑，它是这样子的这个规划设计。但是我们光复以后都把它全部都拆掉，只有这个博物馆把它留置了，真的很可惜。本来这叫，但是有一个我是讲三井，可能是在1911年之后了，因为1911年刚好是台北大水，大洪水灾，所以把很多的房子都拆了，都弄倒。另外是1911年的台北市，根据我史料的考证啊，好像那个时候还没有株式会社，都只有读书小的读书。那个时候大概会社有三种，一个是株式会社，一个是读书，一个是组合，就是等一下类似合作社的这性质。所以他这个是，可是那个建得很早，但可能不是在那个之前，这个是我是这样讲。所以我想也很佩服，是说民间的团体非常的这个热心呢，一直在提供，不断的在建，但是他们也觉得原来他们的提案并不是最理想，所以他一直在提供的时候，还有没有最好的方法？最后谈到这个交通减量，还有刚刚他那个学交通运输的这位年轻人讲，是说他这个研究了，现在很多世界上都是绿化了，或者是说减量了，这不错，这是理，就是理念。但事实话，因为台北车站呢、现在台北车站在北门，其实今后我们建的这个西门门户很重要的一个门户轴线，即使将来把它绿化，但是入户它都有一定的一个一定的入户的一个标准，不然你怎么做？全世界大概是都这样，都很多很多，它比如说像这个德国，它很多入户减少，可是它并没有减少，它只是把它绿化。比如说西部计划里面的截角并不是为了给车走，它是为了给人行走，还有美化，所以这个是世界上的一个趋势啊。所以我的浅见呢是说，博爱路本来就是北城街，所以它这样隔就还可以，但是你如果用主要的道路来隔，那日本呢，在明治维新15年的时候开始就学这个华国的那种那个城市的这个改造。上一次呢，我们这个林局长也讲过了，在1953年，刚好我们是台北丁野高球场械斗分类械斗的时候，人家开始在都市城市的改造。那东京之后，在明治维新15年也在改造。所以我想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时机了。我们现在台北市常住的人口已经260几万，不过最近比较稳定啊，比较稳定了。那么过去你看在日据时候已经增加了几十倍了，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因为都是在发展，所以我们很多车站要搬4次，当然第4次这个是不好，大家的批评，这是连交通界都觉得是败笔，造成交通很复杂。但是我们有时候没有办法回溯，当然最理想是说从中华路塔城街这个地方有一些地下车道，可是我们现在地下已经有很多的捷运系统在了，我们就怕这个影响，的确是无可奈何。我想发展局呢，它有一个好处，它是综合了古迹跟都市发展还有的等等。那么我们文化局也是非常用心，就是说着眼在我们搬迁以后将来怎么经营怎么经营。那刚刚那位局长也是说，你即使在原地也没有办法修复，原地一定要拆解，然后再什么，因为它是木头都已经腐烂了。所以我这个讲讲哈，我也给年轻人做参考希望能够有这个参考，谢谢。我们非常谢谢邢委员的指教哈，那也提供大家非常客观中肯的一个参考。我们的委员询问跟答复，那么是不是就到这个地方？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就进行这个下一个阶段。抱歉，我还是有一些意见啊，就是因为这个在这个计划书里面，然后是都发局提出来的，关于你们这个隔震的做法，还有拆解的方法。
刚刚米老师，这个是叫文字委员来处理，因为这个方法是完全不对的。我们古籍你不管要不要迁移，绝不能说我大街八块就这样搬过去，不对的，绝对不对的。那一定你要用那格证的工法也是不对的，因为它这个三井仓库非常非常轻，很轻，你这种格证的话是高楼大厦的做法，尤其中间那几个根本没有重量，哦，没有重量，这个完全不对的。所以我想是不是这个部分呢，你们有简报，但是我觉得以后要做的话，还是由文字或者专家来注意。啊，另外一个顺便一提的，北门的计划也是一样，北门计划我们觉得那个做的啊，太对古迹来讲就是干预太多，干预太多。有的时候很多的埋在地下的古迹，我们不要去动它还好，你就让它在里面，它可以保存很久。也许我们过了100年、200年，我们的后人比我们有更高的技术来做，让他们去做。否则话，我们挖了一个洞，将来积水，当然一大堆问题，管理的问题，哦，这个可能要，我觉得请督发局可能要慎重考虑一下。啊，那谢谢。再补充一下，最近那个文化局啊，这个提供了一些古籍跟历件，已经登录了跟这个指定的这个资料。除了国定古籍以外啊，那我们台北市的大概古籍已经有157处，那么历件呢有200多处，是300多处。严格说起来，这里面过去我参加过的很多的文化资产当中，还是日治时候的这个建筑占的比例比较多，在清朝的留下来的现在只有寺庙，其他好像公共建筑物在日治时候都被除掉了，所以还是日治的比较多，所以日治的留下来的历史纪念并没有旧啊，并没有旧啊，有日本的房子啊或者等等，还加上啊明治维新以后它有很多的建筑，像那个建国中学那个都是百战兴的，那个很多都是这个文艺复兴之后的，有很多的建筑，再等等，所以很多的历史见证，我想应该都非常非常多了，非常丰富了，所以我再附带补充一下。我也呼吁这个谢老师啊，的确我们清代的东西留了很多，但是都没有保护。包括我们铁道部的这样子，那个捷运在工程，那天工程挖掉了多少流民船时期的东西，那这一块事实上现在还没有动。那我觉得将来是不是都计划要把这块慎重的保护？因为我们的确我们留了半天都是日本的东西，人家有一个韩国朋友在问我说，你们的古籍怎么总统府也留这个？我们那早早拆了。的确，为什么自己的东西不留？反正留的那些东西很奇怪的东西，所以我是觉得可能对我想我们文字委员将来对这个文字的保护啊，可能对原住民的我们汉人的真正的东西，如果有的话尽量保护，尽量保护，甚至如果说是这些的话，我都建议就直接指古籍，不要什么历史建筑了，就直接指古籍，因为这是我们才是我们自己的东西啊。以上。民间团体觉得怎么样？10年这个可不可以接受？好，就说我们文字委员会大概大的方向会同意，是就是那个文字的价值都还在，包括因为怎么讲，我套用李老师以前当委员的讲法了，移动这个过程也是修复中的一部分，只是移一天还是移一年还是移100年？好，这个我们有移3年的、5年的，再移过来的，好，这个大概我也可以接受。但是我现在以10年为限啊，来处理这个问题。那当然，我们这个委员会没办法处理交通问题。我会等一下，如果要讨论的时候呢，我会提案，请我不晓得我们没有交通委员会嘛，对？那没有交通就进督教委员会，你们再请你们的专家去辩论吧。等等这些事情呢，当然委员有委员的专家，也有交通局，因为交通局的答复我也不满意啊，这个所以一定是专家去讨论，我绝对不可能讨论这个问题哈。这个啊，你们有专家也可以，你们也可以去请专家，应该邀请。我不晓得这个等一下会提案哈，大概但是10年这个观点可不可以接受？不然我们就如果都不能接受，我们就不用谈。对不起啊，那个主席，米老师，我刚才过去问是因为我没有听很懂。那你
米老师可不可以再把十年，就是如果我刚刚没听错的话，是十年做方案十一，然后忍耐这个交通，因为有一天交通会变好，还是怎么样？十年，因为那个交通政策，交通本来不是一天可以做成的啦，啊，一定是一段时间，啊，那如果一段时间，我假设是十年，啊，包括刚刚要移来移去，刚刚交通局回答那些事情，那只好请台北市政府提案的，就是发展局这边就忍受吧，我们就忍受这个不管用的十一案，或是今天桌上的那个方案都可以，或是四案都可以，就是以现况为主的，啊，但是十年后呢，我们重新改善，啊，因为你台北市的方案在上次的简报里面也是可以移回去的，你知道哈，哦，也是，所以以这个为前提达成共识了，啊，达成共识，然后在我刚才补充就是移回来这个是修复的一部分，啊，我们同意，啊，只是时间长了一点，啊，可能是十，那如果超过十年，那就知道同意你们的方案，但25年也35年以后再移回来，那你们都还活着，应该看得到，啊。谢谢米老师，我们是觉得应该不需要到十年啦，对，就是你们去努力，对对对，对，那另外是说这十年中间其实会发生很多事情，包括说桃捷会通车，环状线会通车，大众捷运其实运作，对，会有很多的运输系统还会再进来，然后这很诚实的说，现在年轻人哦买不起车的越来越多啦，所以车流应该是，我是认为应该不会是。会不会增加这件事情都还有很多变数，对，那我觉得也可以请我们伙伴再补充一下，就是如果真的有一个过渡时期，可以用什么方式，就是让大家的需求都可以稍微获得一些解决。那继续回就承接明委员刚提的意见，就是其实之前我们跟交通局的同仁也做很多关于提案的技术上的理清哦。那之前我们其实有讨论到说是交通局现在做的这个临时路线，就到底它的忠孝西路上的主线的设计数据是多少，然后当时其实副座跟我们讲说目前交通局做的这个就是忠孝西路临时路行的设计数率是一样是第三级，然后每小时速率是60公里，那想理清一下，先理清这件事情，然后接下来是其实过去就这半年来交通局做很多的努力，就包含拆桥之后的一些路行的微调，包含把分隔岛拆除，分隔岛消减之后变成道路，让那个下桥的车辆可以继续到车站，所以想要问的是说，就是假设我们把这个路，就我们回归到方案，当时我们提方案十一的初衷，就我们是希望对临时的状况做一个整理。那第一个问题想要问的是说，到底现在是否这个临时路行的东西向的主线，它的设计到底符不符合所谓的交通的需求，因为也是双向各实现的。然后第二是说，如果我们认为说这些所谓的一些分隔岛界的微调，它其实不需要涉及都市计划变更，然后其实我们考虑北仑保护圈也把它只做一个临时的延长的话，这样的状况需不需要是文化部做关于国立古迹定夺范围的讨论？如果这几个前提可以成立的话，那我们很希望说是把这个我们提的方案十一的构想回归到完全的临时路行的优化，就是不要再拘泥在刚刚那个到底它标准怎么样，我们就直接以交通局现在这个临时路行去做调整就好了，一样双向各实现到，然后把设一个比较长的临时的阶段，然后这样是不是又不需要去调整到关于都市计划、关于北仑保护圈的一些相关的问题？然后，我回答委员，我用一个比较抽象的说法好了，就是运输规划里面我们会讨论规划的精确度这件事情。当我们的规划年份越长，精确度越低。那十年，我只能说。精确度虽然不是很高，没错。好，那我们讨论十年之后，2050年只剩20年的时间。如果我们这十年之内没有往这个方向前进，那我们会离2050年交通减量的标准越来越少。这是交通政策对于价值观的决心的展现。这个十年的表现会展现在十年之后交通状况上面，还有2050年达到的可能性这件事情。十年。它是一个展现决心的一个重要时间，因为十年之后，如果我们没有往这个方向前进，那2025年交通减量这件事情会更遥远。好，我再补充一点就好了。蔡委员，我觉得是这样子啦。我们任何人都希望说，忠孝西路就变一个行人徒步街，
四线就变一线，这个我想没有疑问。可是真实的状况是在那里啊，你不能用喊的，十年是多还少我不知道，我觉得这是一个专业，我觉得我们在讨论里面其实相当不尊重，相当不尊重专业了，我觉得这是不对的。那第二个，米委员提到那个事情，假如说有十年这件事情，那个我是不认为是可以这样提的话，那刚好那两个做法应该相反，对不对？你假如未来可以缩减的话，未来再把这房子移回来，怎么会说房子在原来地方不动呢？我的提法是说不动，我们用四四方案也可以，六一方案也可以，或是您谈几个十一方案都可以，反正就是忍受吧，十年。那我现在唯一的要求就是，你们如果同意，那你们就进都计划委员会里面去讨论交通。我不是交通，我们在座的文职委都不是交通专家，我们承认文资的价值在未来一定要移回去啊，当然现在就在最好。那如果要移未来也可以移回去，这个我想应该都可以接受。好。啊，只是在交通呢，我们现在没办法处理，我们要另外一批专家来告诉我们，啊，但我提十年，等一下方案同不同意，或是我有没这个复议的话，那就是请发展局到，或是交通局到都教委员里面那些委员，啊，包括什么那天我们在场的什么张学孔啊，啊，这个徐丽玲啊、李永展啊、徐胜雄啊，等等那些委员都要告诉我们。哦，他按你们提各种方案，这样最后说交通管透过交通管理跟什么交通政策解决不了，那我也接受，我们就移吧，我们就去接受这个事实。好，现况八现况的八线道我都承认，哦，因为这刚提了半天没有共识了，哦，也解决不了啊，除非你们有办法，那就到交通委员会。好了，不用谈，说除非你们到我的提案就是到交通委员会里面去处理，主角委员会去处理。好，我想就是说询问跟答复都已经到一个阶段了，那接下来我们还有这个委员的相互的这样的一个讨论，甚至在专业上或价值选择上的一个辩论，我们的委员的询问跟答复我们就到这个地方结束，好不好？我们接下来进行文资审议委员会的这个讨论。不好意思，一点就好。就是为什么要强调临时路行，是因为刚刚14.5方的那个我们的11B的方案，其实它南北的保护权都会被侵犯到。但是如果我们今天是以是否目前的临时路行来讨论的话，其实它南边为极限状，南边的确会有一部分被侵犯，但北边是不会被侵犯到的。那就等一下我们各委员要讨论这样的一个临时的状况的话，我觉得这些基础要先让各委员知情。好，以上。好，谢谢。高主席，我回答一下好不好？那个临时路行啊，那是不通的啦。因为我听起来是说啊，是不是临时路行保持十年？那以后我跟各位报，那个是施工型的路行。目前我刚刚讲说车祸频率大1万，那个其实对古迹也是没有保护的啦。